这回阳了哈，吃了这么一上来样梨，他咳嗽，你说你要不要命了？哎，他这个咳嗽还和别人不一样吗？他说咳嗽一下哈，他平常不咳嗽，一咳嗽都是一串，停不下来那种。这个世界他说是不公平哈，你说你叫我那么轻，给俺老婆弄得那么重，俩人匀乎匀乎，是不是能舒服点？我和何俩啃梨骨都啃够了，讨厌了。我看你都放那个枸杞和大枣哈，咱也不懂，可不先瞎放吗？光放点冰糖得了。稍微加点纯正水。好，放这地方搁水，搁水炖，老时髦了哈。大火，过来，来，坐。有点手型。这个厉害的啊，这个疼是吧？对。它的效果很好啊。这效果确实挺好的。好了。1、2、3、4、5，引着点，换个手来。1、2、3、4、5，就是有点疼啊。一个手得5遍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。你怎么越来越有劲儿？越弄越疼。这个按摩法哈，是我看俺老婆咳嗽了，实在扛不了了哈，我搜了一下，有一个大夫说了，就用这个笔哈，捅这2个手的这个穴位，得使点劲儿哈。哎，我昨天下午的时候给俺老婆弄了2遍哈，哎，昨天晚上就强了哈。就咳一次。啊，我听了反正也是一次，然后还不是那么长，咳那么长了。好用。反正有效果，大伙儿就试试呗。这东西咱也不用花钱，也不用买药啊，它没有什么坏处，对不对？它没有坏处啊，费老婆。费老婆你就使劲摁，咱换老婆。今儿炖排骨汤啊，继续清淡，健康饮食。这个山药阳了是不是？你看看，我再夸一夸都成牙签了啊，没有了。来点藕啊，山药，再来点苞米，都爱吃苞米。这玩意儿和排骨炖出来的汤哈，有一股那个香甜味儿哈，成香。先用高压锅炖它个8成水哈，来点葱姜大料瓣，苞米一块啊，苞米炕冻，是炕炖哈，不是炕冻哈，得漂吃。放点鲜盐、胡椒粉哈，先来15分钟。一会儿吃饭了，怎么还吃成烧饼干了？啊？你看这儿小碎了，给你扒了放汁儿。你等扒满了你再吃。气死！要不然快难受了。我先吃它呗。不行。你看这个人，这个汤多少有点多哈，这是2顿到3顿的饭，今天晚上还得吃点，明天早晨有可能还得喝点汤。大河向东流啊，天下的青山在北斗啊。说走咱就走啊，你有我有全都有啊。好，淫妇，我哥哥是被谁杀的？老猪狗，你说。最近在家里陪和看那个《水浒传》哈，正好看到这个武松报仇那一块儿，弄个烧咸菜吧，老长时间没吃了，馋了都。你不能吃啊？对呀。咳嗽不能吃。哎呀，真爽。老吃大鱼大肉哈，不行，还是弄咸菜顶一顶。我咋没听呢？你说你厉害。全放的五彩米哈，这个烧这根还不爱吃，毛病刚多。多好吃哈！不好吃。你看他都会挑，那个最好啃了，那么对不对吧？对。我说的不是事实吗？不是。它苞米蘸哈真有味儿。香哈。弄的这个汤就多好喝。好咸哈。哎呀，真好。哎呀。家人们，这藕有股藕味。这是什么屁话？你听不懂。听不懂，沟通不了了。
这是什么夹子？刚才俺俩开电视说什么夹子？啥意思？那么藕不是藕味儿是什么味儿？这说那个话哈，它是油味儿，不是那锤子味儿。排骨味儿。这期可是天天喝汤，我的妈，喝老别汤。你喝汤不长油啊？喝汤就长油。我也胖啊。哎，你喝辣椒吧？长一点油稀罕人。咱三个好久没在一块儿吃饭了哈。哪天不在一块儿吃饭？一个桌上吃饭。这往后就好了，多喝点汤，赶紧好。就我好那会儿哈，就打算歇2天，巩固2天就回老家了，家里有啥猪有啥羊了。完了他就到了，准备捞回去，赶紧好回家过年了。好了，马上好了。就是不大该出门的去了。看状态啊。状态好了咱就走。啊？就我厉害。你别低应啊，这病专门治低应，知道了。我真越活，就算是我养我也不哭。好。你要不是我分儿给你录个长视频，我跟你说，好，给你录个从头哭到尾儿。以后等到你结婚的时候，这大屏幕上硬放。我绝对不哭。喝就和当初俺老婆一样，我吱哇乱叫了，说我凶哟。跟他领到他的时候，怕硬要哭，我的妈！我不可能。我比你疼，我感觉。都感觉比别人疼，还比我疼感觉。硬要哭还背死了，一边哭一边背死，要么就唱歌。哎呦我的妈！一会儿哭一会儿笑。就是俺和你缓解疼痛的方式不一样，你是哼哼，俺是更高压。你们大餐喝咖啡，你看咖啡它就是高压，那啤吧还